Hello， 大家好，我是怀抱。今天呢，很荣幸呢，又受到联强邀请，我们又要来开箱介绍这款算是 D38U 的升级版，叫做 F2。那 F2 呢，其实这次首先我们要聊到它最大的升级呢，就是它的把手。它的把手从上一代的48公分的宽度呢，提升到了57公分，所以变成说在抓握的时候呢，这两个的宽度呢，就跟我们成人的肩膀宽度一样，所以不会再次觉得说，你好像用一个很窄的手把的龙头去控制它。那当然呢，更长的龙头就代表说我们在操作上面的稳定性是有明显的提升的。再来呢，把手上面可以看到它有加入了方向灯的设计，所以未来在转弯的时候呢，这个方向灯其实不管是从前方跟后面前后都可以看到有方向灯的设计哦。那同时呢，这次它当然还是保有跟上一代一样的，就是有前灯还有后灯的设计。那后灯呢也是拥有刹车灯的功能，所以代表说未来在路上骑乘的时候，当我们按下刹车的时候呢，它的后灯呢是会提高它的亮度的。再来呢，则是动力的部分呢，这是它的把动力的驱动轮呢做到后轮上面的，所以变成说呢，这一次 F2 呢是使用后驱的设计。怀抱个人这几天在起步的时候呢，发现说，它的动力的启动还蛮线性的，会明显的感觉到说，它的扭力是比前轮驱动的机种还要来得好得多。那再来呢，前轮部分，因为呢不是驱动轮的，变成说它这次也首次加入了碟刹的设计，所以变成说在未来遇到一些紧急的情况需要刹停的时候呢，因为从原本的孤式刹车升级到碟刹，变成说它刹车手感变得非常的利落哦。再来呢，我们看到它的轮子啊，它的 F2 其实是使用一样的10寸的轮胎，但是呢，这次轮胎它升级了，加入了破损自体修复的功能，所以呢，它的耐磨性呢比上一代的轮胎提升了19%，而且耐穿刺性呢提升了13%，代表说未来如果真的是碰到一些小的物体，比如说铁钉啊或者小东西导致轮胎破掉的时候，它里面的补胎液呢会自动的去把这种小的穿刺孔直接补起来，让各位在骑乘的时候呢不用担心在户外掉卡的情况哦。再来我们来聊它的动力的部分呢，这次它当然还是一样，跟上一代有3个模式，有 Eco 模式，然后一般的模式，还有运动模式。那在最长续航的 Eco 模式下，它的里程数呢可以达到40公里之多。那它充电时间呢，总共大概需要6.5个小时，所以通常怀抱在充电的时候都是直接把它插得过夜。那因为大家也知道 Ninebot 跟 Segway 其实是一个非常大，而且算是目前的领导滑板车品牌，比起那些大陆其他的这些白牌厂商，在充电部分呢，真的是可以非常的放心让他们去充电哦。最后呢，还是要提到它的整车重量，它的整车重量呢是17.2公斤。那在收折方面，其实它只需要一个动作。我们首先把这上方解开之后呢，它虽然是2段式的设计，这个时候呢还要再勾起来一次之后，才可以再让它折下去。折下去之后呢，它的这个机械的铃铛呢就会成为它提车的勾勾，所以勾起来之后呢，就可以整车的这样直接提起来了。那当然，这个17.2公斤的重量呢，以男生提起来是觉得还好，但如果是女生，如果是要扛着它上下楼的话呢，我觉得就非常的重了。但一般的使用的话，我是不建议，如果你家没有电梯的话呢，就不建议使用这种类型的滑板车，因为它整车重量扛一层楼，应该就会让你非常的累哦。这次呢，这台 F2 呢，其实搭配 App 还可以启用更多隐藏的功能哦。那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吧。好，首先呢，当我滑板连上去呢，就可以看到它目前的电量是37%的。那在常用设置这边呢，其实我们可以先看到，首先第一个呢，就是可以去设定它的能量回收。能量回收就代表说，当你的油门、你的电门放开的时候呢，它就自动使用电子的马达做刹车。那我其实是习惯性把它设定为强啊，就变成说大部分时间我只要电门轻轻的松开，它就可以达到相当程度的刹车效果。那当然，如果遇到紧急或是想要更快速停止的时候呢，一样可以是使用它前轮碟刹的部分去做刹停的动作。那再来呢，在设定里面我们可以看到更多功能，这边它其实还是有一个叫行人模式。其实行人模式呢，就有点像是说把这台车子当做一个行人一样，但基本上你买电动滑板车应该是不会开启这个模式啦，因为你开启之后呢，你就变成只能够车速5公里而已哦。那首先，我怀抱觉得这次非常实用的一个新功能就是充电上限调节。我们知道这种锂电池呢，最伤的就是你把它充到100%，但是却很少去使用。那它其实很贴心的，跟特斯拉或者像我们之前介绍过的一些行动电源都有这种功能。所以呢，当我设定好，比如说我现在调整为90之后呢，即使你把它插着充电过夜，它最多就只会充到90%而已，这样可以更大程度的去延长电池的使用寿命。在 F2 它有个功能，其实是防止你的车辆爆冲的，所以它的预设是说呢，时速3公里以上的时候，等于说你起步的时候要先稍微蹬一下，蹬一下之后呢，它再按下电门才是有作用的。那这个参数呢是可以设定的，但是怀抱个人是觉得3公里是个我还蛮习惯的速度，所以我就没有去调这部分的设定哦。那在这个画面内呢，还有另外一个可以调整的，就是 S 档它的加速的曲线。那因为我还是蛮喜欢这种加速有动力的这种感觉，所以我都是直接调整在极速这边。但如果这一台可能是给国中生啊，或是给小朋友用的话，那可能就会建议你可以把运动模式的加速曲线把它调整到节能或是正常哦。
那还有这边也可以同步设定它的最大速度。怀抱这台是因为是样机的关系，所以它最大速度只能到25，但是呢，各位手上拿到的 F2 呢，最高时速达到30的哦。再来呢 ，F2 也有内建一个功能，就是车辆异动报警，就是当你把你的电源如果是没有关机的状态下丢在这边一段时间，跟你的手机失去连线之后呢，如果有人在推它的时候呢，它就开始一路的哔哔叫，而且同时呢，它的电子自动刹车会一直锁定，会让你推起来非常的卡。但是呢，这个功能其实是它预设是开启的。除了刚刚所提到的车辆移动的时候呢，它会哔哔叫以外，如果你要更进一步的锁你的车啊，是可以启动密码的功能。那启动密码功能之后呢，你还要配合你的方向灯跟刹车灯去输入密码，那会变成说你每次启用的时候可能要花个1-2分钟去解锁它。那当然呢，会提升你的安全性，但如果你只是个人使用的话呢，其实就会变得麻烦许多哦。那这次呢，怀抱看到 F2 的规格里面的有一个功能，我觉得非常有趣呢，就是在这 App 里面的实验室，它有一个功能叫 TCS。TCS 其实就是汽车的循迹防滑功能。那这功能呢，目前还是在测试的阶段啦，但是你可以透过 App 把它启用。那启用过之后呢，未来如果在骑车的时候呢，经过比如说水洼或者一些碎石头、砂石路的时候，当它侦测到车子可能快要甩出去的时候，它可以去借由限制它的动力输出，然后大大的减少你的车辆打滑的机会。这次呢，在它后轮也有加入跟汽车一样的 EABS， 就是电子的防锁死刹车系统，所以未来在刹车的时候或是快速减速的时候啊，当它侦测到后轮有可能锁死的时候，它就会变成点放的刹车。所以其实这两个功能呢，不管是循迹防滑还有 EABS 的功能呢，基本上都是汽车或是重机上面才有的功能。这次呢，这台 F2 呢也加入了这个功能哦。最后呢，这次 F2 呢也是首先第一个滑板车厂商加入了 Apple Find My 的功能。那以上在 App 里面呢就可以去设定。那启用 Apple Find My 功能之后，帮它跟你的账号绑定。那未来呢，只要这台滑板车有骑到任何有苹果装置的地方，它就类似呢建立一个 AirTag 的功能在这个滑板车上。所以未来如果被人家顺手牵羊把这台车牵走的时候呢，其实是可以透过你的 Apple 上面的 Find My 的功能呢，去找到这台滑板车。而且如果你在它附近的话呢，你可以让它发出哔哔叫的声音，更能够确定定位到你的滑板车现在在什么位置哦。好，总结来说呢，这台 F2 的怀抱觉得呢，它虽然售价呢比 D38U 呢稍微提升了1000多块钱，但是呢，它的功能不管是它的动力升级为后轮驱动，然后前轮碟刹，以及加入了如同汽车相同的 TCS 呢，还有 EABS 的功能以外，还有它的把手呢也更宽，也加入了方向灯的功能。所以怀抱觉得这个小小的价差呢，其实是可以忽略的哦。其实，在整个机种它的升级感呢是还蛮明显的。最重要的是呢，这台滑板车是有联强国际引进代理的，所以代表说呢，未来如果各位购买这一台 F2 之后呢，我有碰到任何需要维修的时候呢，不需要烦恼寄送的问题，只要把它带到呢全省联强的维修中心，都可以送修处理这台滑板车。希望今天的影片呢，能够带大家更认识这台 Segway 的 F2 滑板车。那喜欢它的朋友呢，怀抱有的商城有贩售。喜欢我们的影片呢，记得按赞、订阅、分享。我们下次再见，拜拜。